如果大家出现了这个咳嗽、发烧、流鼻涕、头痛这些症状的话，先分析一下，看周边的人有没有类似的症状。如果说周边人有类似的症状，那大概率呢是一个病毒的感染。病毒感染的话，它这个体温呢会偏高一些，一般会到39度、40度这样的一个高热。细菌感染的话，这个咳嗽、咳痰的症状会比较重，尤其是咳黄痰啊。如果出现了这些症状，我们可以先严密的监测体温，然后对症的口服一些退热的药物，同时观察这个呼吸道的症状。如果说我的咳嗽咳痰不能缓解，或者是出现了胸闷气短、呼吸困难这些症状，那就要及时去医院。